啥？要到了。在睡前我也努力过，重新洗澡，怎么早上的吐司却还是烤焦？快知道的我不停奔跑，却跑也跑不过残酷的手表。怀抱着希望，相信未来会更好，也不需要连1秒钟都抓牢。明天的一切，明天再说，至少我现在还有微笑。谢谢你温柔的目光，让我充满了幻想。谢谢你给我的翅膀，它带着我飞翔，带我去那远方，远方。